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一句话搞定多个形容词的顺序，比如一张黑色圆的大的木桌子。那么这里出现黑色的、圆的、大的、木的四个形容词，当英语中出现多个形容词的时候有特定的顺序。今天教大家一个口诀，美小圆旧黄中国木书房十个字，展开之后就是一个美的、小的、圆的、旧的、黄的、中国的木质的书房，用英语 A beautiful small round old yellow Chinese wood study。 最后啊 study 是一个名词，书房，这么多形容词最后修饰一个中心词，名词。那么从这句话我们看，可以看出在英语中我们先说表示描绘性的啊形容词，接着说体积大小，再说形状，再说年龄新旧，接着说颜色，接着说来源地啊地区，接着说材质，表示材质，最后说这个形容词，这个名词。你学会了吗？口诀：美小圆旧黄中国木书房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句话，一张黑色圆的大的木桌子，正确的英语顺序是怎么样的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